大家好，下边我们一起来进入哮病的学习。首先，我们来一起学习哮病的概念、诊断要点以及鉴别诊断。我们首先要搞清楚什么叫哮病。哮病的定义是：哮病是由于宿痰伏肺、遇诱因引处，导致痰阻气道、痰气搏结、气道挛急、肺湿宣肃、肺气出纳不利，所致发作性的痰鸣气喘的疾患，我们把它称为哮病。发作时以喉中哮鸣有声、气喘息促、呼吸困难，甚则喘息不能平卧为主要临床表现。古代的时候称它为喘鸣或齁喘。下边我们沿着历史的长河，看我们的先前祖辈是如何认识哮病这个病症的。在《内经》当中提出了喘鸣和喘呼，比如在《素问·阴阳别论》当中指出，阴蒸于内，阳扰于外，迫汗未藏，肆逆而起，起则熏肺，使人喘鸣。在《素问·通平虚实论》当中指出，孺子中风热，喘鸣间息，喘是指的气喘，鸣是指的喉间作声。在《素问·太阴阳明论》当中指出，犯邪风虚邪者，阳受之，阳受之则入六腑，入六腑则身热，不时卧，尚为喘呼。这里的喘呼就是指喘而呼鸣有声的意思。到了东汉张仲景时代，他又提出了喘家，并且给出了治疗的方药，论述了哮病的病机。比如在《伤寒论》里边提出喘家作桂枝加厚朴杏子加。《金匮要略》肺痿、肺痈、咳嗽、上气病脉症治当中提出了上气。不仅具体的描述了本病发作时的喉中水积声的典型的症状，并且提出了服饮的病机，还提出了射干麻黄汤等有效的治疗哮病的方子。咳而上气，喉中水积声，射干麻黄汤主治，这是要求大家记得非常清楚的一个条文。咳逆上气，时时吐浊，但坐不得眠，皂荚丸主治。《金匮要略·痰饮病脉症病治》当中指出，膈上病痰，满喘咳吐，发则寒热，背痛腰疼，目涕自出，其人阵阵身顺俱，必有服饮。这些个都需要大家好好的把它研读。到了隋朝，曹元芳的《诸病源候论》当中提出上气鸣息，上气喉中如水积鸣后，明确指出其病理为痰气相积，随嗽动息，呼狭有声，治疗应加消痰破饮之剂。元代的朱丹溪首创了哮喘的病名，阐明了它的病机是哮病专主于痰，并提出了未发以扶正气为主，既发以攻邪气为急的治疗原则。这一原则目前在临床上仍然被广泛的应用了。到了明代的余团，他所著述的医学正传更是对哮与喘进行了鉴别。在医学正传当中提出，哮以声响鸣，喘以气息言。夫喉间喘促如水积声，谓之哮；气促而连续不能以息者，谓之喘。这段话要求大家把它背过。明代的张介宾所著的《景岳全书》当中指出，夫正气者，须辨阴阳，阴虚者补其阴，阳虚者补其阳。攻邪气者，须分微肾，或散其风，或温其寒，或清其火。然发久者，气无不虚。若攻之太过，未有不治日甚而危者。明确了本病的治疗原则。
清代的李永翠，他所著的《政治会补效病》，对于效病的病因、病机高度的概括，令世人赞叹。他指出，内有壅塞之气，外有飞逝之感，隔有交固之谈，三者相合，必具气道，搏击有声，发为效病。这段话要求大家把它记住，明确地指出了效病发作时的病理环节为痰阻气闭。尤在经在《金匮议》当中指出，齁喘者，积痰在肺，遇冷即发，喘鸣破色，但坐不得卧，外寒与内饮相搏，以小青龙汤主之。若肺有积热，热为寒数者，以月比汤主之。丹溪治齁喘之症未发，以扶正气为主，八味肾气，温肾行水之谓也；已发，用攻邪气之主，月比青龙，泻肺捐饮之谓也。至今仍然指导着我们的临床。当代的名医曹恩祥教授提出，效病发作期重风邪为患，善用祛风解经药；缓解期注重调补肺肾。洪广祥教授提出了三阴学说，气阳虚弱是效病发作的内因，痰瘀伏肺是效病发作的宿根，外感六淫是效病发作的诱因。发作期治标以疏利气机、涤痰行瘀为法，方用捐效汤、蒙石滚汤丸、三子养亲汤。缓解期治本重视温阳益气护胃，方用温阳护胃汤。武维平教授用调肝理肺法来治疗效病，根据中医脏象学说、肝肺相关理论以及哮喘病机而立论，从风痰气血入手，抓住效病之气机不畅、痰瘀互阻，拟调肝理肺基本方哮喘宁，主要的组成为柴胡、黄芩、青半夏、葶苈子、瓜蒌、钩藤、地龙、白芍等。那么我们要知道，效病我们在临床上哪些个西医的病来和它参照进行治疗呢？在临床上的支气管哮喘、喘息性支气管炎、嗜酸粒细胞增多症以及其他的急慢性肺部过敏性疾病所致的以哮喘为主要表现的疾病，都可以参照我们今天讲的内容进行辨证论治。下边我们来学习效病的诊断要点。第一，要知道效病的主症是发作时喉中哮鸣有声，呼吸困难，甚则张口抬肩不能平卧，或者唇颊紫干，烦躁不安或抑郁不舒。它的发病特点呈反复发作性，常常因为气候突变、饮食不当、情志失调或劳累等因素诱发。先兆的症状往往有鼻痒、喷嚏、咳嗽、胸闷、情绪不宁，有过敏史及家族史。在听诊的时候，两肺可以听到哮鸣音。辅助检查发作的时候，血常规常常提示嗜酸粒细胞增高，合并感染的时候，白细胞总数会升高，中性粒细胞的绝对值和百分比也会升高。痰突片在显微镜下可以看到较多的嗜酸性粒细胞。肺功能检查、血嗜酸粒细胞计数、痰突片、胸部的影像学的检查，可以帮助效病的诊断。好，下面我们讲效病的类症鉴别。首先，效病要和喘症进行鉴别，两者都可以表现为气喘息促、呼吸困难，所以需要鉴别。喘以气息延、以呼吸急促困难为主要特征，哮以声响鸣，以发作时气喘伴有喉中哮鸣有声为主要临床特征。哮病为一种反复发作的独立性的疾病，而喘可以见于多种急慢性疾病的过程当中。喘症的病机是诸邪犯肺、肺气上逆，或肺肾亏虚、肺不主气、
肾失纳气所致，而哮病是内有浮痰、外邪等引发浮痰，痰阻气道，气道挛急所致。这是我们讲哮病和喘症需要鉴别。第二个，支引和哮病需要鉴别，两者都可以表现为痰鸣气喘，但支引常常是多种慢性咳喘经久不愈逐渐加重而成，病势时轻时重，发作与间歇期界限不清。咳喘重于哮鸣，多心肾阳虚、水饮内停、上凌心肺所致。而哮病有宿根，常间歇发作，突然发病，迅速缓解，哮吼声重而咳喘轻，或无咳嗽，多外邪等复杂病因，诱发触动浮痰，痰阻气道，气道狭窄所致。